神鬼，人未识。万代绝艳的杨贵妃，如金枝玉叶，似出水芙蓉，为花中之王。一切，她伴着悠悠箫声，从尘封的历史中。难自弃，一朝悬在君王侧。杨家小女将从这里开始，一步步地走向君王，走向安。满天夜，多少次五彩花丛中，玄宗和贵妃痴迷缠绵，情深意切。夜长生殿，夜半无人私语时，这种生死相依的挚爱真情，成为千古不朽的咏叹。
长于一曲。公元755年，安禄山平造这场破坏性极大的安史之乱，不仅使辉煌的长安城坍塌于一片火海之中，也使大唐盛世从此无早。千古遗恨，万代悲怆，真是君王掩面救不得，回看血泪江河流。
那如胶似漆的情思，去了那歌舞升平的盛世，他们化作比翼鸟，在天空里翩翩起舞。他们谱成爱的挽歌，哀婉动听的咏唱了一千多年，一千多年呐。重返京城的李隆基已是垂垂老矣的太上皇，他追忆无法抹去的温情，他思念难以割舍的恩爱，他苦念给他青春，也给大唐光彩的爱妃。
So